金价近期拍下绿色噪音男子，喝醉了酒，一度由朋友搀扶，但都已经要离开了，没想到却和另外一名酒客起冲突，双方大打出手，甚至拿椅子起来摔。那个男生先打他，后面他有男生。双方打得激烈，但一旁三名年轻男女却纹风不动，像在看戏一样，完全没有在怕，就这样看着对方在旁边互殴追逐。没多久，警察来了，但酒醉男子连远景都骂：“什么？什么？这什么东西？警察跟你好讲不听，叫你出车了，钻龙酒疯啊！还敢骂警察？”被三四名远警狠狠压制在地，真的是醉得夸张，就连要把他抬上警车都费了很大力气。而地点就发生在高雄苓雅，22号深夜11点多，27岁的黄姓男子和朋友餐叙喝到烂醉，行经建国一路上一间卖宵夜的吐司店，坐在店家摆放的椅子前稍作休息，没想到跟附近同样也喝了酒的潘姓男子，因为互看不顺眼起口角，最后还演变成全武行开始摔椅子。互不认识的啊，两名男子啊都有喝酒。那经过案发地点的时候啊，因互看不顺眼哦，拿塑胶椅互丢，那皆造成了轻微的擦伤。是因为看不顺眼就打架，还连远景都敢呛。尽管双方最后都受伤挂彩，仍不愿意追究提告，但有没有处罚不是两人说了算。行为涉及涉违法，被警方移送。但最倒霉的还是无辜店家，莫名椅子被摔，还好没有波及用餐顾客。TVBS 新闻方志成高雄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